浪淘沙，五代李煜。往事只堪哀，对景难排。秋风庭院显清阶，一任珠帘闲不卷，终日谁来。金锁已沉埋，壮气蒿来。晚凉天静月华开，想得玉楼遥电影，空照秦淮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往事只令人徒增哀叹，无论面对多么美好的景色，都难以排遣心中的愁苦。秋风萧瑟，冷落的庭院中爬满苔藓的台阶触目可见，门前的珠帘任凭它垂着从不卷起，反正整天也不会有人来探望。横江的铁锁链已经深深地埋于江底，豪壮的气概也早已淹没在野草之中。傍晚的天气渐渐转凉，秋月明亮，回想那精美辉煌的楼宇宫殿，如今是人去楼空，只有那楼影空映在秦淮河的河水中。